昨晚台风呼呼大作，一阵一阵的猛烈的拍打着窗户，住着几百万的美梦被支醒。现在是10月18日早上，一起欣赏一下2号台风纳沙的最新表现。经过一天晚上在南海呼风唤雨，与上方的冷空气与周边的复杂环境做斗争，目前已经来到了海南的东南侧一带。从卫星仪上看，它庞大的身躯基本上已经覆盖了广东沿海，包括海南也即将会被覆盖，所以说现在也基本上已经影响到广东西部和海南东部。然后回去一起看一下它最新参数表现。目前中心风力14级强台风，最大风速42米每秒，这个破坏力也是相当不小。中心气压955，目前方向往西南西方向，也就是按照原来路径没什么大的变化，基本上是顶着冷空气与游客刚向西南方向挺进，移动速度还是相当缓慢，16公里每小时，还不如电动小毛驴的速度。北部的冷空气与西北侧的高峰切给它带来了不小的影响，它需要不断的克服这一条线再往西挺进。所以咱们看到它已经出现了12级超级破坏力的风圈，直径已经超越了200公里，而7级风圈直径更是超越了700公里，影响在不断的扩大。受到周边复杂的陆地环境以及岛屿的摩擦，后续的庞大的风圈可能会被破坏，所以它将向周边散发能量。周边的省份江西、福建、湖南、贵州等地可能都会有一些风雨的影响。当然，影响严重的地方就是广东西部、广西南部，还有海南全部，特别是海南东部可能会有比较大的狂风暴雨。现在台风预警最高的地方就是海南三沙市一带，已经是橙色的严重预警。还有海南全部基本上已经是台风预警，而东侧的是黄色比较高的预警，特别是海南三亚、陵水、万宁、从海、文昌一带，这一带的话是比较大的一个风雨，直接面对台风的强袭直入，所以说东部的影响比较大。昨天晚上台风纳沙想挑战15级强台风的意思，但是面对强冷空气和高峰切的影响，基本上已经放弃了幻想。现在路径的话基本上是擦过海南南部，即使擦过不登陆也会造成不小的影响，所以咱们海南东南侧的朋友一定要做好防范。好，分析仅代表各观点，拜拜。